欢迎来到养生360，让养生变简单，把健康带回家。今天我们介绍第38篇咳论。咱们今天聊一个谁都躲不开的话题——咳嗽。你有没有想过，这个我们再熟悉不过的症状，背后可能藏着一部来自2000多年前的身体密码本呢？今天咱们就一块来翻开《黄帝内经》，看看古人是怎么解读咳嗽这个信号的。来，咱们先做个小测试。我一说咳嗽，你脑子里第一个蹦出来的器官是啥？是不是肺？99%的人肯定都这么想，对吧？我们现在的观念基本上就是咳嗽嘛，呼吸道的事儿，那不就是肺的问题吗？但如果我告诉你，在2000多年前的古人看来，这事儿可没那么简单呢。你看屏幕上这句话，简直是颠覆性的。这是《黄帝内经》里的原话：五脏六腑皆令人咳，非独肺也。翻译成大白话就是，你身体里所有的主要脏器系统都有可能让你咳嗽，根本不只是肺一个人的锅。这句话就是咱们今天整个讨论的核心，可以说是打开了一个全新的思路。好，为了把这个话题聊透，咱们今天就按这个路线图走，先看看咳嗽到底想告诉我们什么，再了解一下核心的五脏理论，然后呢，也是最有意思的部分，就是学习怎么去解码不同的症状。接着咱们聊聊咳嗽老不好会怎么样，最后一起探讨怎么才能找到问题的根源。咱们马上开始。好，第一站，我们先来看看咳嗽背后到底藏着什么信息。这其实是两种完全不同的世界观的碰撞，一种是我们现代的，一种是古老的。这张对比图就特别清楚了。你看，我们现在觉得咳嗽就是呼吸道的问题，跟上就是肺。但在《黄帝内经》的体系里啊，身体是一个紧密连结的整体。咳嗽就像是汽车仪表盘上亮起的警示灯，它虽然只在一个地方闪，但它背后连结的可能是发动机，可能是油路，也可能是电路系统。那么这些不同的系统是什么呢？这就引出了中医里一个非常核心的概念——五脏。你可以把它们想象成咱们身体这个交响乐队里的5位主要演奏家，一个都不能少。这5位演奏家就是肺、心、肝、脾、肾，他们各自有自己的功能，但又必须和谐的配合，整个乐队才能演奏出健康的乐章。按照《黄帝内经》的说法，任何一个演奏家要是跑调了，也就是功能失调了，都可能通过咳嗽这种方式表现出来，是不是很有意思？好了，最关键、最实用的部分来了。既然5个脏器都可能引起咳嗽，那咱们怎么区分呢？别急，《黄帝内经》早就给我们留下了解码手册。不同的咳嗽，它伴随的症状是完全不一样的。这一张表就是咱们的咳嗽识别指南，咱们快速过一遍。你看啊，肺咳是带着喘息和声音的，这个我们最熟悉。但你看心咳，特征是咳的时候心口疼，嗓子眼还堵得慌。再看干咳，它的信号是两边的肋骨都会疼，身体转动都不方便。而脾咳呢，是右边肋骨疼，还会牵扯到肩膀后背。最后这个肾咳，它的症状非常独特，咱们来仔细看看。咱们就拿这个肾咳来举例子，它的典型特征就是一咳嗽，腰和背就跟着一起疼，感觉像有根绳子在后面拽着一样。要是严重了，咳嗽出来的就不是我们印象中那种黏糊糊的痰，而是大量的像清水一样的口水或者液体。你看，同样是咳嗽，这个症状是不是跟我们平时的认知完全不一样？它直接就把信号指向了肾这个系统。聊到这儿，你可能会问，那要是咳嗽一直不好，拖着会怎么样呢？问得好，《黄帝内经》里早就把这种情况也说清楚了。在中医看来，5脏都有一个配对的辅器官，就像是工作搭档。当一个病症变慢性了，它就不会只待在原地，它会去串门，也就是从脏这个主要器官转移到和它配对的腑上面去。这个过程大概是这样的：一开始是某个脏器失调引发了咳嗽，但如果这个根源问题一直没解决，拖成了老毛病，那这个病邪就可能溜到跟它搭档的那个腑上，然后就会出现一些更奇怪、更复杂的症状。咱们还拿肾咳举例，肾的搭档是谁呢？是膀胱。所以一个慢性的肾咳，如果病邪从肾传到了膀胱，就会出现一个让人特别尴尬的新症状，一咳嗽就憋不住尿。很多人可能觉得这是年纪大了或者肌肉松了，但从《黄帝内经》这个角度看，它其实是慢性肾咳发展到下一阶段的明确信号。其他脏器也一样，你看，脾咳久了传到胃就会咳到吐，肝咳久了传到胆，咳起来嘴里发苦，感觉胆汁都要出来了。肺咳久了传到大肠，甚至会出现一咳嗽就露出一点大便的情况。这些听起来有点匪夷所思的症状，其实都是在告诉我们，这个咳嗽的病根已经扎得很深了。好了，说了这么多不同的咳嗽，我们终于来到了最核心的部分，了解这一切到底为了什么。
其实就是为了找到真正的病根，而不仅仅是压制症状。这就意味着2个病人来看病，都说自己咳嗽，但在一个真正懂行的医生眼里，一个可能是肝的问题，另一个可能是肾的问题。那给他们用的治疗思路和方法可能就天差地别，因为关键不在于止咳，而在于调理那个引发咳嗽的失衡的脏器。这句话说得特别好，一针见血。如果你只盯着咳嗽这个症状去处理，用各种方法把它压下去，可能暂时管用，但因为根源还在，它很快又会卷土重来。真正的治愈来自于对身体发出的信号的正确解读和对根本原因的精准处理。所以今天我们聊了这么多，最后也留给大家一个问题：我们身体发出的这些信号，比如咳嗽，我们是不是总把它们当成需要被消灭的敌人？但如果换个角度想，它们其实是身体在用一种古老的精密的语言，在努力地告诉我们哪里失衡了呢？欢迎在评论区聊聊你的看法。这里是养生360，让养生变简单，把健康带回家。我们下期再见。